何为热爱？是皮影匠人在光影下的指尖挥舞，是画一老枪在黄河边的生命之后，是渭南剪纸在刀指间的华彩绽放，亦是我对黄河非遗的万里奔赴。大家好，我是贾佳，是陕西省非遗宣传大使，我的家乡在陕西渭南，这里是黄河与华山相恋的地方。我现在从事非遗工作，可以说呢是一种缘分。在2011年，我们渭南市呀选旅游形象大使，在这个比赛中呢，我获得了冠军。我才知道小时候陪外公听过的迷糊戏，吃过的吃身包子、水盆羊肉，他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叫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在2012年，我做出了一个决定，放弃了以前的工作，从一名基层的非遗讲解员做起，向大家来介绍非遗，推广非遗。大家好，我是佳佳，带你看非遗。我是佳佳，带你看非遗，带你看非遗。今天呀，我要向大家介绍华州皮影戏林妹草编。在这10多年呢，我走过了10000余公里，拜访过上百位传承人，也向百万余人次介绍过非遗。在我看来，黄河非遗就是黄河母亲给予我们的馈赠，因为非遗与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息息相关。所以呢，这次我来到黄河文化大会，就想在这个舞台上让更多的人看到我们的黄河非遗。